果然穿校服唱歌的都是大神，说好的随便唱唱，怎么一开口就成了高攀不起的模样。一位江苏初中生翻唱的《如愿》一时惊艳全网。而如今连赛前热身都唱 Savage 了，这还好不在韩国，要不然已经是练习生了。语文课上老师点名让一位同学唱琵琶行，戏腔演唱直接惊呆全班同学。初中女孩教室弹唱《永不失联的爱》，穿着普通校服的她这一刻却闪闪发光。你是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相信爱的尺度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好的安排。当那个经常不按时交作业的男生站上台，本以为他会出丑，结果一首《海阔天空》让他在同学面前出尽了风头。这就是被天使吻过的声音吧，不用任何设备，他们清澈干净的歌声照样能把人唱得直冒鸡皮疙瘩。没有一点点防备，也没有一丝顾虑，你就这样出现在我的世界里，带给我惊喜，情不自已。只要唱得好，办公室也能开演唱会。这两位女同学把老师唱成了忠实的歌迷，你的身边有这样的同学吗？欢迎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